情歌王子光亮最新巡回演唱会首场选在四川登场，吸引万名歌迷前往朝圣，一连演唱多首梁氏情歌，与粉丝共度充满感动的一晚。当光亮唱完最后一首歌，正准备向全场歌迷说声感谢时，韩红穿着一身帅气西装从台后走出，站在光亮面前，让他目瞪口呆，直说这是隐藏彩蛋吗？从小在成都长大的韩红一出场获得全场欢呼，他特别用四川话称赞光亮热心做公益，打发光亮好人卡，全场笑翻。而韩红突击光亮演唱会仪式也一举登上热搜榜。非凡娱乐整理报道。